在教练的指导下，台北市副市长黄珊珊跟民众一起跳舞运动。这里是玉城里里长黄聪志向市政府争取来的楼层空间，规划为银发乐活中心。台北市六十岁以上的长辈都可以来参加运动等课程。副市长黄珊珊在现场大赞里长规划走在市府前面，也强调为了让运动社区化，吸引更多长辈就近运动，市府正陆续推动多项措施。我们副市长之前是港务区的市议员，那跟我们里长本来互动就非常的好，非常的亲民，非常的亲切。那今天副市长也是觉得，这个地方做银发乐活啊，做得好像很好，然后每个长辈都很健康。其实副市长今天是带资源过来，他马上跟我讲说，卫生局有其他的资源哦，可以共享哦，所以非常谢谢副市长啊。所以今天副市长非常难得了哦，在百忙当中哦，还会关怀到我们的银发族群这一块，他们的生活未来是不是可以健康老化？刚刚副市长您讲的哈，是。其实台北是希望大家是健康慢老，就是健康慢老，健康慢老，对，健康慢老，就是你要先有健康的身体，有肌耐力，你就不会跌倒，不会跌倒就不会卧床，不会卧床就不需要长照。对对，你要把长照的经费有一部分，其实应该先让前面的。就是健康慢老的这一块要先多做一点，对，长照的经费可以节省很多长照的经费。如果说没卧病在床，一个月可能要花5万块。所以现在市政府在去这两年，我们都在推，乐龄健康运动中心。我们在天母有一个 A 单位，就是专门在训练这些教练。哦，长照的 A 单位在天母。第二个，对，第二个还有我们现在在永春的亚翔段，还有每个行政区都有设一个健。先在示范是，但是我们示范的跟里长已经做了的其实是一样的，一样的，他已经做了5年。那我们现在各个单位都在示范，其实我们就是希望像里长这样建立一个社区的老人，对对对，社区型的，对对，社区型的老人，对对对对，而且他们需要的运动量可能肌力都不太一样，所以需要专业的教练来教他们。对对对，那市政府已经同意了。将来这个教练的专属费用会用480点来扣除，用480点来扣除，哇！那老人家就可以用他自己想要上什么样的课，哦，对对对，他就可以到据点来申请。然后社会局，我们再请社会局跟里长这边再把这个结合在一起的话，其实就是另外一个的老人健康，哦，然后又可以让他们用到他自己的480点，然后他可以上他想要上的课，要增加一个活动的路径哦，所以跟你们的课程可以。有结好好的结合，然后又可以让请到更好更多的哦，除了基本的就既定的课程，还可以再伸展再延伸一些课程哈。第二个就是我们希望年轻的老师们，他们可以去上这个课之后，他们其实有很稳定的这种哦，那就 A 据点哦 ，A 据点，它会变成一个产业，这些年轻的。教练们他们其实是有一个稳定的收益，然后他可以专注的投入在这个哇，要加倍到我们年轻的教练，将来他们可能就成为我们社区里面的一群专业的教练，不是只有教这边，他可以教别的，是是是，每个点每个点都有一群专业的教练来服务我们的长辈。哇，所以副市长已经照顾到全龄了哦，年轻人的教练部分，还有银发的部分哦。这个是我们希望它变成产业化，产业化，社区就有自己的健身。啊，对了，其实我之前也在推动一个。产学合作的社区化，我们是产业，就跟我本来在推动的社区形态一样，我们就希望是社区形态，就是不要老是说啊都是拿补助，其实它其实是一个产业，它可以让长辈们更健康，然后让年轻的教练们也有很稳定的收入。哇，我刚刚听社区里面等于说自给自足的方式。刚刚听到480点的，是的，这个非常活，再可以再活用来应用的时候，我们长辈又多一个福音，他又有个动机，好，可以再走出来，再参与更多的一些活动。推广的没有很好，所以里长还没有加入我们这个计划，所以我今天才特别请。对对，所以我今天带资源来的。好，我觉得那个轻盈乐活据点，像我长期跟黄珊珊副市长24年在地方服务，我可以看到一个很重要的面向，要很谢谢政府跟像里长他们愿意往前推动这样的据点。为什么？因为每个家庭的长辈只要愿意出来动，代表年轻人的负担就会减少很多。就像副市长刚刚说的，如果每位长辈他能够有肌肉，然后防止跌倒，就不需要用到长照。
后面代表的是每个家庭，尤其像少子化的现在，每一位都可以可能去建立他的家庭，去照顾后再照顾下一代，让这个社会比较像过去一样，能够有这种三代同堂，然后亲盈共居的环境，就是应该要把一些像政府空置空间闲置的政府闲置的空间，能够把它拿出来做活化利用。譬如说少子化造成学校用地它不是那么的需要，那是不是可以把学校用地在未来改建的时候部分能够挪用出来，让它做长辈也可以做有效的使用，就可以达成让每一个长辈在自己的家附近可以在地的慢慢健康的变老。我觉得那是我们未来每一个年轻人都很期望的心声。其实大家都知道现在年轻人在台北市找工作不容易，那当然有很多的教练他投入了健身产业，不过过去比较可惜的是，像我自己身边的朋友，他很有热情有活力，那我身边朋友的长辈他也希望能够有一个在家里附近的空间，能够找到合适的教练愿意教他课程，所以进来政府跟里长们现在扮演了这个平台，未来就可以让年轻人可以在自己家里面附近跟自己熟悉的长辈在附近教他运动，让他能够好好的在地变老，那年轻人也可以有一个稳定的收入，我觉得那是一个很好的正循环。预备，开始，一、二、三、四、五、六、七、八。而对于最近疫情案例又升温，副市长黄珊珊也请市民朋友不要惊慌，加强来做好个人的日常生活防疫。但是因为大家都打了疫苗，其实不太需要再像去年那样管制，所以大家就是做好防护，然后吃饭注意一下，那最重要是回家的时候随身还是带一个小酒精，因为酒精真的会杀死病毒。然后回家的时间先把鞋底鞋底是最脏的，为什么鞋底呢？因为人家打喷嚏会喷嚏到鞋底，啊，你鞋子走来走去，回家先喷鞋底、手，然后外套、外衣先脱掉，再去抱小孩、碰老人，好，这样子的话应该会对大家比较好。但是政府不太可能再像以前这样子管制了，所以大概就是要做好大家阿卡塞里啦。啊，但是就算得到都大部分都是轻症，除非有慢性病。就算很年长的长辈，其实也没有很重的。很重症的状况，所以其实大家闷他还斗啊，每天就是戴好口罩，然后做好心消啊，碰老人或小孩的时候稍微注意一下，鞋子鞋底一定要擦，然后手啊摸过的口罩的外层都不要碰了，就是拿下来摸起来。那自己平常的，我觉得大家有心理准备，这两个礼拜一天破1000个是有可能的。台北市已经准备好2000间的防疫旅馆，所以这些人我们应该还是可以放进去，但再过来就会可能你家楼下就会有确诊的在家里，也是可能的。去年也有这样的状况，所以你一懂的，我说哎，这人确诊了，啊，够跌出来对，啊，引到的人嘛是居家隔离嘛跌出来对，那接下去其实这个是会发生的，大家先不要紧张，我们会他的垃圾我们会有专人去收。他们现在是送餐，这些我们也会有专人去照顾，所以大家就是把社区防疫做好，好，不要出来，然后社区消毒，尤其是公寓啊，那个楼梯的那个把手啊、大门啊那几个，每一天都自己回家带一个，就是喷一喷再开门，这种状况还是会有的。啊，1000个就在眼前了，能杀能杀累百，像韩国他5000万人，他已经感染了1500万人，谢良都知道。他应该做到国家的免疫，如我们现在2300万人才27000人，所以我们还有很大的空间可能会被传染，但被传染的状况没有很严重，所以请大家不用那么紧张，每天都是轻症，都是轻症，很轻，连感冒都不是的，感冒还会咳嗽咳得很痛苦，他就是到这里都还没什么症状，大部分没症状，没症状，对，所以可能搞不好你感冒了，你可能我们都有些人都得过了，我们都不知道，所以很难讲啊，但是大家不用那么紧张，尤其是长辈，长辈就是做好防心消，然后每天带一瓶酒精，那个是有必要，喷那个把手啊，手扶梯啊，什么什么，那个手摸的地方注意一下，因为他们都在社区了。不要去挖鼻孔、揉眼睛啊，尽量少碰东西，少碰，碰到的就去喷一喷这样。对，这个就应该就可以做到了，其他的大概。不用太紧张，但是
听到每天1000例也不用太担心，因为它会发生，而且正在发生。照这个速度的话，1-2000个是很正常的。好，可能但是不会再做那些管制的，大家都是在去跟你家去加工，好登记加，而且家里的麦给我靠家，啊买回家吃，啊但是大家正常生活啦，对，度过这段时间才能够真正的解封。如果我们都还是跟去年一样，我们可能就比国外再晚个3年才能解封，所以这个也是必要的路，所以要请大家特别性来对的后好慢家。都来运动就对了啦。运动有益身心健康，增强抵抗力，因此副市长黄珊珊也呼吁长辈们防疫期间也要尽量规律运动。对，其实这疫情期间最担心的就是老人家，那老人家打疫苗，但是还是希望增加抵抗力，所以运动绝对是增加抵抗力的方法，所以口罩戴好，然后其实可以正常生活。对，尤其是长辈，是反而是他越运动，身体越好，抵抗力越强。对对对，就不会受到病毒的困扰。对，他的身手越矫捷，然后身心灵越健康，哈，肌耐力越那时候越强。家人负担会更轻。对，家人负担更轻了，对健康就会快乐。对对对。记者陈淑萍台北报道。